走最深的海洋，到那最高高的山，万物都告诉我，神是爱。欢迎收听迦南之声。欢迎收听4月22号的迦南之声，我是世界牧师平安。我们今天要一起来分享约伯记28章，需要智慧时就来祷告吧。什么时候我们需要智慧呢？我想我们的答案大概会觉得每一天都需要智慧，不是吗？但是智慧要从哪里可以寻找得到呢？有一个小男孩，他和他的爷爷感情非常好，他很喜欢跟他的爷爷在一起，而且他在那个时候很喜欢问爷爷问题，爷爷也会很有耐心的回答他。这一天他跟爷爷到树林里面去散步，小男孩突然想到一个问题，想要问爷爷说，什么是祷告啊？爷爷听到这个问题之后，他先是安静了下来，然后他指向旁边那一棵长得很高很大的树，他回答小男孩说，你知道大自然也会祷告吗？树是透过它向上向旁边继续伸展继续成长，这是它的祷告。你知道小草也会祷告吗？它随风摇摆，风怎么吹它就向哪里摆，这是它的祷告。而那吹它的风也会祷告吗？会哦。风有的时候它的祷告是小小声的，但是有的时候它的祷告就是让人家觉得哇，好厉害，我会被风吹走。在枝头上唱歌的鸟是他的祷告，而人呢，当然也会祷告了。人怎么祷告当人们一起在那里闻花香，看日出，彼此说早安，画图，甚至聚在一起感恩所有的事的时候，这都是祷告。听了爷爷的回答，小男孩有点不明白，应该说他真的听不懂为什么这是祷告但是他还是好爱爷爷。直到有一天，他开始认识什么是祷告，因为这一天爷爷不在了。爷爷不在了，他也不想再祷告了，他不愿意祷告，也没有动力祷告。就在那当中，日子一天一天的过。有一天，他愿意走向大自然的时候，他突然听见大自然祷告的声音。这风正在吹，这眼前的大树怎么比之前看到的还要更高了？这小草真的还在随风摇摆。他感受到大自然正在祷告。就在那一刻，奇妙的事发生了。他开始向上帝祷告，他感受到爷爷好像此时此刻人陪在他的身边，他的心开始改变。当他开始向上帝祷告，世界就不一样了。这是一本绘本，叫做《地球的祷告》，讲到一位小男孩，他经历在大自然当中，大自然向上帝祷告，而他也被祝福，发现原来自己经历到这生命的美好。因为在这个作者的想法当中，可能是觉得世界万物展现自己生命最美好的一面，其实就是他的祷告。
而当我们需要智慧的时候，怎么样能够让我们去寻得呢？在今天的经文当中，可能是约伯在说话，可能是一个智慧者在说话。不论是谁在说这一段歌颂智慧的话，其实透过约伯从第一章一直到现在的经历，或许这智者、这智慧人在问一个问题，他在问说：人靠自己的努力和方法可以寻得智慧吗？而今天的经文就在回应这样的事。说到银有产银的矿藏，金有炼金的地方，人从地下挖出铁，从石头提炼铜。人到那个很黑暗的地方，在那里挖出石头，在那个人不会去到的地方，在那里工作，然后这地上出产粮食，但地底下有火翻腾，地下的石头蕴藏着这些宝石，尘土中含着这些金沙。但是很奇妙的，人知道，老鹰知道吗？老鹰不知道秃鹰不知道那些很厉害，好像如果跟人一对一的那些猛兽会赢得这猛兽，他们知道这样的道路吗？不知道那这智慧是从哪里找来的？这些智慧是谁启示让人知道的？人自己去寻求就能够发现吗？我想约伯，如果这段经文是约伯所说的话，其实他在他的经验当中，他真实的发现，他不断在问苦难从何而来的时候，另外一个相应的提问可能就是那智慧从何而来？我们不知道苦难从何而来，也或者我们不知道智慧从何而来，谁能启示让人知道要去挖这些矿藏呢？约伯或者是智慧者，他的体悟就是智慧的道路没有人找得到，智慧的价值没有人知道。我们看见这些浩瀚的宇宙万物，大自然中，我们觉得哇，这好有智慧哦，他们怎么知道这样来运行的时候，深渊就告诉你说智慧不在这里哦，海洋也告诉你说他不跟我们一起。也就是说，大自然自己也没有办法去解释，甚至在约伯或者是智慧者他的经历中，他发现一件事情，他发现人在追寻的智慧价值中，会不会在上帝的眼中其实不是真正的智慧？因为那真正的智慧是金是银，是这些矿藏都不能够比较的，没有办法比得过的。所以这个智慧者他讲到，那么智慧的源头在哪里呢？我们要去哪里找到它呢？这位智慧人或者是约伯，他的经验告诉他，只有上帝知道那一条路，知道哪里去找智慧，因为他是世界万物的源头，他鉴察万事。当他决定要让风有威力的时候，决定要让海洋有这样的容量的时候，真的就唯有造物主能够知道，能够做到。他定下那降雨的季节，甚至划定那个雷电的路线，好像我们前阵子开始春天有开始春雷，那个时候他已经怎样立定智慧，而且决定它的价值是多是少，是高是低，是宽广还是狭窄。这是智慧的源头才能做到的事。所以这作者在今天的经文最后说到，敬畏主就是智慧，离弃邪恶就是明智。我们要去哪里找到智慧呢？
智慧就好像小男孩的经验，用说的没有办法理解，就算理解也可能很难体会。然而当我们真实在其中投入生命的经验去经历的时候，这说不出来却真实感受到的，成为他生命的智慧。今天这个28章的作者所说到的，敬畏主就是智慧，离弃邪恶就是明智，也是我们 RPG 的经文。在上帝创造世界万物的时候，他已经看见智慧，也立定它，甚至测验出它的价值。而人怎么去经历这智慧呢？就是在万事万物当中敬畏这位创造主。这样的行动，这样的思想，这样的决定，就是智慧。而当我们离弃这些邪恶的事，这些上帝不喜悦的事，就是明智。恳求主帮助我们在今天的经文当中，特别在约伯他真实经验到的生命历程，这成为他的真智慧。因为上帝启示他，在这其中仍然让约伯有一个信心，他要去寻求上帝，使他的生命在其中经历到智慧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主，我们感谢赞美你，谢谢你创造世界万物，让我们看见这数说不尽的智慧，好像那奥秘隐藏起来，在历世历代里面，因为人寻求你，就经历到你启示的智慧，而发现发明了这些原来就蕴藏在世界万物当中的智慧。主啊，谢谢你帮助我们，也一起在约伯记里面，从约伯的经历来看见我们的限制，我们的需要，以及从你而来那与你和好的关系所带来的智慧，使我们的生命开始有了不一样的感受，不一样的看见，以及不一样的盼望。主啊，人靠自己真的是非常的有限，但是我们转向来投靠你，来相信你，来寻求你的时候，即使我们好像就在那苦难当中，但我们真的要说，约伯就在这苦难中，但他让人看见他真是有智慧，不是因为他自己有这么多从人看来的聪明才智，或者是拥有的资源，而是即使在这一切人看来都没有的时候，他所说出来的话语，他所带来的影响力，他所让人看见的生命，主，我们真要说他是有智慧。恳求主也帮助我们，不论在顺境逆境，我们也寻求这智慧的源头，使我们生命的经历中来得到这真实的智慧，成为我们的帮助，成为我们以及祝福他人的源头跟方式。主，我们感谢赞美你，谢谢你与我们同在。我们这样祷告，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们。很开心今天跟你一起分享迦南之声。约伯的经历在人看来好像我们用自己的方式找不到，然而当我们连结于这位智慧的源头上帝，他带领你要经历那超乎你所求所想，使你今天有智慧面对一切。我是世界牧师，我们明天见。